几乎都是云瀑，你看这都是，就是传说中八斗谷湾就是在这一带。屏东县政府新书《视角3092屏东原住民族山林部落纪实》11号在胜利新村成功区正式发表。作者资深空拍师张大川除了使用空拍画面，也花了15天亲自踏访横跨屏东台东的资本林道，以及7天的弯刀纵走，将影像与人文历史连结起来。我不是用空拍机，我是自己跟我的老师开着轻航机去拍摄GPS 去定位。那为什么要用空拍？除了可以鸟瞰整个环境之美以外，我就是要知道说，这个点它到底它周遭是怎么样环境，在我们屏东哪一个点？我透过这样的 3D 的效果，我就来呈现这个。3092是大武山的海拔高度，这本书以大武山为起点，将屏东的人文、艺术及文化等风景记录起来，希望借此让民众更珍惜在地的文化资产。北大武山，我们原住民的话叫嘎乌龙岸。嘎乌龙岸的意思，除了是北大武山，它也是天空的意思，至高无上的意思。屏东是山林交汇、山海交汇的地方，所以我们山林的美、人文景观的美，我们更需要把它记录下来。透过我们资深专业的我们的空拍大师张大川老师的视角，还有他的足迹。大武山在排湾族及鲁凯族文化中都是神圣的象征，也是口传历史中生命的源头。这本书带领观众以大武山的视角重新阅读美丽的屏东。原新闻巴朗屏东市抢不到。